梁静，你有没有看错？我脑子不好使，但我眼神很好的。这套房子了，我打算转到你和阿敏的名下。你真的没预感到？没有，那你要盯紧嫂子，难道24小时把她关在家里，把她当囚犯吗？你现在还想逼走我和我妈？你不就是拿肚子来要挟她？老公，你不会相信她吧？超能使者，每逢星期一至五晚上8点，号瑜伽戏剧台。